去有很多这个美国的卸任官员哦，那时候坐在位置上，有些话都不讲啊，怎么卸任了以后话就很多呢？是老实说吗？这算老实说吗？请教一下蔡委员，因为这一位是美国前国务卿 Powell 他的办公室主任，他是陆军上校劳伦斯·威尔克森啊。那么他就说，其实啊，你看一看美国啊，美国对于乌克兰危机的态度对世界造成困扰，这该停止了。我们透过欧盟重建自己的霸权，再利用乌克兰重建自己的霸权，还提到说制裁了很多的国家，就那些国家现在都把中国是要当作敌人，当作威胁了。所以他现在是怎样，就敢讲真话了吗？委员，他应该离开这个工作很久，因为鲍威尔当国务卿已经 N 年前一件事情了，而且是不同党派的。刚才这个严教授是有点呢讽刺性的在谈川普，但是美国的这些政府部门呢、它仍然有个特色，就是人事上的变动跟两个东西有关，一个是政策方向有关，一个是人事斗争有关，也就是我看你不爽，你看我不爽、那这个有什么派系的问题，有政党的问题，那最重要还是在政策的调节上面有关。不要忘记啊 ，China House 所谓中国主啊，我都喜欢跟他讲，翻译成叫做中国房子 China House、他们自己称呼的嘛。大家不要紧，刚组建没多久哎、对，去年想着说我要统管所有的、中国的相关的问题，包括国防部啊什么，都是要以我为主啊。对，华志强是第一任哎，第一任、是证明一件事情，就表示不管是 Kirk Campbell 啊，或者是苏立文。对于目前中国组的工作不满意，简单讲是不满意，所以才需要 Rick Waters 啊这个下台。Rick Waters 算是个职业外交官了，那他是很正统的美国的外交人员训练出来的，他是 Georgetown 的国际这个关系研究所毕业的，那就宋楚瑜的学弟了。那对于这样的一个很职业的资深的，那他为什么要离职？虽然他不会离开国务院，但是离开了 China House， 这是中国组的这个重要的工作。就表示说他的表现不被接受，不被欣赏、那为什么不被接受？表示这一段时间来他推出来的很多中国政策没有发挥满意的效果，风向正在转变，那就请你在旁边纳凉一下，我找一个我认为合理的人来，所以这个标示是非常明显的、那再加上他的上级 Wendy Sherman 超级大鹰派、然后现在、自己彼此摸一摸要退休了，是这个美国并没有所谓的到年龄一定要退休，对啦，没有这个东西，不是到了这个层级就没有了啦，就没有了，对，所以他彼此摸一摸、就退休了、所以证实了一件事情，就是负责操盘的这位苏立文先生正在转向、正在转向。那转向里面呢，其实我蛮同情布林肯，是布林肯对中国问题不了解，你要知道、因为 Kirk Campbell 比他还清楚啊、所以为什么要弄个 Kirk Campbell 啊，弄个苏立文啊，卡在这些以前他们在出身，不管是布林肯的呀、苏立文的呀，就是对印太问题都不是很熟悉、那 Kirk Campbell 算是比较熟悉一点、但是问题找来底下国务院这几个都是比较对于这个反中情绪比较浓的人、那斗个老半天斗而不破、不破也不行，斗也不行，卡在那边的、所以只好乖乖吞回去了，是吧？就是就换人嘛，换个人来试试，因为会讲像这位这个鲍威尔的办公室主任这样讲的，他不是第一个、现在美国舆论上都已经在检讨这个、拜登政府你在搞什么、这是很大问题，尤其在川普升势上来，这共和党这些人都共和党开始拿这个你的中国政策失败来修理你 你看台湾你要发生战争啦，乌克兰战争已经发生啦、那要是我川普来的话保证不会发生战争，而且乌克兰战争马上停息，你拜登的政策在干什么？所以弄得拜登也只好什么看着民调一直往下掉，我开始走向和平的路线来，基本上这个态势很清楚。是，那赖老师，其实现在呢，这样子的话，能不能让新加坡稍微看得放心一点？新加坡就一直觉得说，哇，中美关系不能再这样搞下去了啊，然后台海问题现在看起来是很关键了，危险了。我们看到新加坡常常都会发出这样的警语啊。那么这一位新加坡的副总理兼财长黄循财呢，他在一场论坛当中呢，被主持人问到，美国要求东协在民主和专制间做选择，还有新加坡连续两年没有获邀参加美国民主峰会的看法，所以
是想要听听这个新加坡的官员他怎么看美国这个国家呀，动不动把民主挂在嘴上，可是呢结果黄循财的回答是，如果你问新加坡是不是拥有其他西方自由民主体制的特征，答案是不全然的。其实我们也不盲目照搬别人的做法，我们学习和调整，应用和发展出适合自己需求和情况的模式，会取得良好的成果。所以换句话说，现在啊，不要再用什么民主对专制，就是用那种二分法，好像不是你是民主就是我是专政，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的话，新加坡不买单啊，赖老师。新加坡人有高度的自信，新加坡的这些高阶的官员的素质是高的，他们不认为欧美的所谓的民主制度是世界的标准跟典范，相对来讲他们认为新加坡自己的民主制度反而是具有相当大的优势，而且呢，它会让它的政治清廉，让它的政府有效能，让它的人民啊，在那么不好的环境下啊，强邻环视，然后本土本身没有像那个丰充沛的自然资源，一个城市国它能够让它的人民过上好日子，收入在全世界排名前十名，这不是一个普通的成就，这是一个巨大的成就，这就是来自于新加坡式的民主。所以新加坡式的民主也是 建基在新加坡人的自信上，那因此美国 所培养豢养或者是所支持或者是所煽动的那些少数的不同的派系的所谓的反对派，那些人在新加坡没有办法起大作用，而且越来越多的新加坡人也发现啊，美国人想搞垮新加坡的政治体制，而越来越多的新加坡人出来抵制，所以那些反对派一直不能起作用。我觉得新加坡的案例会让未来的中国人会有更大的自信，也就是中国式的民主，对不起，我们的民主制度是我们的民主制度，我们不照搬你们欧美的民主制度，因为你们欧美的这套民主制度养出来的是法治下的贪腐，而且是依法保障的贪腐，这是人类间最邪恶的制度。第二个特权阶级，第三个政治事实上还是世袭，第四个政府没效能，而且贫富差距越来越大，资本家掌控了整个国家绝大部分的资源，而广大的民众却分了那么一点点。我觉得在越来越多的有自信的一个民族越来越发现欧美的这套民主制度不是世界的归类跟典范的时候，我觉得欧美的政治学它本身会越来越被抛弃，它只能够自己玩，但是到最后搞不好他们自己的人民都会认为他们的政治学问题。所以我觉得新加坡人已经给我们人类做了一个典范，新加坡式的民主，对不起，那是我们的民主，我们不以你们欧美为标准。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我们全都遇到过，但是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这里永远不断线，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节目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